看看这匹马骑在那闹什么。五马看见不就叫，大骑马。过不去，这是个白的，这个公马，人家都挺厉害的。你俩是在打架吗？这个白鹿马好是吧？这谁的马呀？我没了。是啊，还是个玉石眼儿。那边的马是你的呗？都是都是你的。美的。哦。这个白马打算卖多少钱？不卖。不卖。自己留着玩。白马招了那么多的母马，喜欢它，可惜都顾不来。我喂了这个，是你老喂了呀？拿回钱我，这是我那个菜大的吧？还有要不？这回有人要了。我说几？二叔，我这就是人啊！我这都是走云南的。这是一个花斑豹，花斑马，这样子全是斑点儿，好像发霉了一样。这一个白的公马，旁边都是好多母马。
都喜欢他，他们都想跟他亲近亲近。